5号是清明节，今天国民闺女关晓彤分享了自己小时候与爷爷的同框照，并配文道：会想念陪伴的温暖，也会记得谆谆教诲，继续努力，请您放心。字里行间流露着她对爷爷的深深思念之情。其中一张照片，关晓彤身穿黑色公主裙，扎着两条可爱的辫子，坐在爷爷怀抱里，呆萌可爱；而关晓彤爷爷则坐在轮椅上，笑呵呵，很慈祥。第二张照片是关晓彤7岁生日与爷爷的同框照，关晓彤身穿红色裙子，头戴生日帽，胳膊环绕着爷爷，满是温馨。第三张照片则是关晓彤与爷爷一同外出闲逛，狐狸小童妹子身穿休闲装，乖巧地站在爷爷身边，爷爷坐在轮椅上吃着小吃，超开心的样子。芒果捞新闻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报道。